三十四台灣，台湾苹果日报二零一五年七月十日报将广告企划苹果每陪你玩本周游戏排行零七一零夫君坏坏外文武将大乱斗行少专题企划暑假来了天气爆热游戏也进入了白热化时期简直就像三国时代百家争鸣在这苹果梅》先偷偷破个梗本周游戏不但大洗牌。 且蝉 o s 六州冠军的奇迹魔宝座换人错啦！想知道究竟何方神圣有如此大神力击败奇迹？赶紧来看看本周 Apple Store 及 Google Play 排行榜吧！Apple Store 排行一：刀塔传奇；New 二：奇迹魔一；三：Line Rangers；四：Clash of Kings；New、五：神魔之塔。U Google Play 排行一：龙与精灵；二。 公主你最大。上升一三三个群英传谣四魔力魔力派来的妞五小舞江换妞。今天苹果会要介绍的这款游戏，相信玩家们一定不陌生。没有明星代言，也没有铺天盖地集广告，却从二月发行至今，连续坐稳 Google Play 排行榜前十名。此游戏内玩不腻，经过不断更新改版。 玩家数与忠诚度依旧份高，在台湾 App 游戏每月上百款的激烈竞争下，这才是真正的台湾奇迹啊！其长寿与受欢迎程度，可堪称游戏界的风水世家。他就是《进击吧三国》，市面上三国题材满满是招牌，集下来随便都中，究竟《进击吧三国》有何过人长处？ 才能实出从未扬名立万。苹果媒听说它是首款军事策略经营管理角色养成三合一的游戏，话这组合也太华丽了吧！因此玩法更创新，内容也更多元，超越城池游戏始祖，结合世纪帝国与部落冲突玩法，还加上角色扮演的 RPG 元素，调兵遣将非常之灵活。 上百名英雄与数十样兵种任你调度，超强大的啊！随玩家喜好音点，组成神一样的团队，可以自己玩也可以即时百人 P K 领地战，场面有够浩大，玩起来超过瘾。另外值得一提的是《进击吧三国》这款游戏是采用 3D 全景视真构图，里头所有角色都是纯日系超萌 Q 造型，恶。 还有可爱逗趣的村民、超爆笑的剧情对话，连苹果妹这种三国战国傻傻分不清的傻咩也觉得有被疗愈到，真的是男女通杀啦！喜欢战略游戏的女孩儿也建议不妨试试，保证一次成主顾多，进击吧！三国官网：h t t p 冒号双斜线 s g s dot a s t d o d com e d o d t w